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我们的频道。过去这段时间，我们所在的澳门经常出现台风天气。那么台风期间，我们只能宅在家里吃家里的食物。如果台风期间想吃新鲜出炉甜品呢，怎么办呢？有的人会说这可不会做。那么今天我要分享给你，只要一个微波炉，不需要任何的烹饪手法，你就能制作出好吃的小蛋糕。